英国第一男生团称号的英伦实力组合 Blue 蓝色组合近日来到中国内地做巡回演唱会，继在广州掀起蓝色风潮后，11月24日晚，蓝色组合上海站巡演在上海大舞台上演。现场 Live Band 形式也吸引了众多乐迷纷纷到场助阵。为了回馈现场2000多乐迷的支持，蓝色组合一出场便精彩献唱了诸多耳熟能详的经典名曲，包括 All Rise、 If You Come Back、 One Love 等等。此外还有全新创作单曲如 Heart Lover， 超凡的声音演出也是获得了台下掌声一片。